上个你就啥？什么东西啊？我边看没那来看哦。你卖搞甚啊嘞？我觉得你好嗨嘞。哦。哦。好像是我的好朋友哎。海日。涂老方说了，二十多公斤的海力。嗯。忙安嘞啦，吼。哦。行不行啊？要不要追一下？假毛膏。哦，请问盖有烂的呢？要不能不能带来这边，这边收起来。好像很有力这样子啊，啊！你看这鱼多认真啊，哦，好认真哎，是啊的。你眼睛起来跟我好粗哦！哇，你看他竿头的抖动，你看他竿头的抖动。小梁丸创始人啊，哎，听到你看，你看他耳根都红了，你看，啊，你看他耳根都红了，哇，好粗哦，表情，你看他抓竿的动作，脖子都直直的，哎呀，哎呀。Oh my god！ 怎么这么嗨呢？哎呀，手臂！滚！大尖大尖，还是小尖？海力呀、啊，海力呀、啊，有可能是红干吗？哦，大尖变红干吗？抖抖红干。这边有灰蛇干呢。啊，梁老板，这里有火烧干呢。上来行不行啊？哎呦，什么颜色？对，白色的。哇，画虎招一柄。没错，是谁的？我来。果然是我的好朋友，嗯、叫做煎鱼。海蛙。不会啊，这是快乐的鱼。嗯，好朋友，好朋友，小龙哥，你快乐吗？一整个舒坦了起来。一整个。你看那超干的动作，哇，是高手。哇塞，肥滋滋！哎呀，好粗啊！哇，怎么这么粗啊？哎，小杨连话都讲不出来了，突然就骂脏话，你怎么可以骂脏话呢？一公斤六百，我在录影呢。一公斤六百多块的东西。哎呀！超级海角，哎呦！好奇怪，对了，对了，大哥。